知足常乐啊。知足常乐啊，虽是陋室啊，惟吾德馨啊。唐代刘禹锡《陋室铭》提到，虽是陋室啊，惟吾德馨啊。山不在高有仙则名，水不在深有龙则灵啊。那么简陋的房子，人家还在住啊。那么简陋的房子，人家还在住。是陋就陋室，惟吾德馨啊。拿到武王庙，吾五千岁，盖天神兽。出行要进三天，第三天绕市区。